请问大熊猫喜欢什么样的季节？大熊猫的话也有它们自己独特的个性，不同的熊猫有不同的喜好。那一般来说的话，那我们大熊猫是喜欢凉爽一点的季节和食物充足的季节。那因为我们大熊猫在生活的海拔大概在1000多到3000多米，它们已经适应了这样的一个高海拔的一个生活环境。在野外，它们的常年的平均气温只有10多度，所以它们已经适应了。那所以我们在人工条件下，就是在熊猫基地这样的圈养条件下，在夏季的时候，如果气温超过20多度，就会让它们到空调房里边来度过夏季。